基本情况。我们两个结婚26年了，属于老夫老妻了。由于我的一些问题导致了婚姻破裂，现在我想挽回这种感情。幸福的婚姻，让他弄成了现在这样，也让我们的儿子受到了伤害，我没办法原谅他。现在我总觉得心里少了点什么，干什么也不踏实。他根本不会爱，也不会照顾这个家。如果我改了以前的坏习惯，希望能让他跟儿子回来。一对曾经的夫妻，现在到底是变成了陌路呢，还是有可能破镜重圆呢？让我们用掌声请出他们。来，掌声有请。男嘉宾姚先生45岁，来自黑龙江自由职业；女嘉宾梁女士45岁，同样来自黑龙江无业。来，有请两位。欢迎来到我们的节目。把箱子放下，是不是意味着你们愿意把箱子里的秘密公开呢？愿意。愿意。离异多久了？1年了。谁提出的？他提出的。因为他对家也一点责任心都没有。现在是谁想复婚？我想复婚。在这1年的日子里，我也受尽了漂泊。儿子也大了，也该到谈婚论嫁的年龄了。处了个对象，听说是单亲家庭，也吹了我，所以想复婚。您的想法是不复婚是吗？为什么？再早我们家没有多少钱，让他骑车子上班去，他不干，非得要买摩托。我工作多辛苦，你知道吗？东南西北的走，多累呀！我说买个旧摩托还不行吗？你非得不让。那你有修那个旧摩托钱，不买个新的了吗？买个新的多少钱呢？买新的。最后买了吗？最后到底听他的，买个新的。这不买了就挺好的吗？新的让我骑市里让交警给截去了。为啥？没驾照。你无照驾驶啊？那不是活该吗？那不兄弟和兄弟媳妇求到我当大哥的身上，我咋好意思拒绝呀？这点事让你磨叽的，你跟儿子和你俩磨叽1年都没完，你说你磨叽的。不，等等，我都。什么叫兄弟媳妇儿？和我弟弟。我弟弟2口子找我去上工地给他看点活去，我就这么驮着他俩去了。我作为老大的必须一辆摩托车坐3人。对，是3轮吗？2轮摩托，还无照驾驶。那倒是该。谁愿出这事儿？不愿出这事儿，那1万多块钱那么好挣呢？他给你掏1分，掏2分了。我能让他贪钱吗？我能让他贪钱？哥兄弟一个。那不是为了他家事儿吗？没钱再挣呗，那也不能让他贪呐。我当大哥的面子，我能过得去吗？大哥，给点面儿呗。给啥面给面儿？根本就这么回事吗？这家给我磨叽的。那你想复婚不？那你想复婚不？想复婚。想复婚就给点面儿呗。那也不行啊，我天生就这脾气。他是脾气特暴吗？特暴，有时候也打我。我打你的时候少，我为了朋友打架的时候多。为了朋友打架，家里你就一点都不管吗？我们娘俩不惦记你吗？谁家有事不得我朋友去看去？你不得分啥事儿吗？你也不能伸手就跟人家打仗去。那世事难料，你懂呗？谁愿意打仗呢？这事情不都计划的吗？你常打仗是吗？该打的时候该出手是就出手啊！一天打的血呼连拉的回来了。你干啥呀？打人没好手，骂人没好口，世事难料。你为家一点都不着想。有朋友才有家，你知道吧？行，你跟你朋友过去吧，咱别复婚了哈。朋友，有朋友才有家呀。朋友能给我找工作，我能挣来钱。不是您这45岁了啊，还活得这么糊涂啊？这事儿我们先放过去吧。我特关注大姐，你回答我的问题。我报。他在外面是跟人打架是吧？回家打你是吧？那这个婚早该离呀。就是为了孩子嘛。几个孩子啊？1个孩子啊。孩子怎么样啊？孩子现在还挺好啊。有工作吗？现在没啥工作。一都没工作。我一管孩子他就当，一管孩子他就当。哪有你这当妈的？你说哪有你这脾气的？你这脾气这么暴，是那么教育方法吗？那我咋说？张嘴就骂，伸手就打。我提了耳朵告诉他，他也不听啊！你搁后边还当着，你不当着能吗？能把孩子惯那样？一说你就跟后边磨磨唧唧，磨磨唧唧。孩子惯成哪样了，大哥？现在孩子干累的也不干，干轻一点还不干，没长性，干2天就回来，干2天就回来。还说我成天给他钱少，给他钱少。
你说我有的时候干一天活能挣1000，还有的时候呢，挣完这1000还得待10来天，一待着你给我磨叽，把我磨叽都跑了，上别人家待着去，你不知道吗？哎，大哥，你到底是做什么的呀？啥挣钱我干啥。就是没工作呗。对对对。哦，就是今天出个苦力，咱就干个苦力。对对对。明天给人拉点买卖，咱就拉点买卖。是那么回事。哦。他就说我上私房钱了，他说我请朋友吃饭、唱歌啥的。作为一个男人，就有自尊，必须的，请朋友必须我花钱，我就这样。啊，行行行，你就这样，你就别复婚了呗。不行啊，漂泊够了啊，嘚瑟吗？那你嘚瑟什么？服个软不会服啊？那上网聊天，成天呢跟人视频完了。跟谁视频啊？跟网友女的视频。视频。我跟你俩说实在的，想跟你解释，以前就想跟你解释，你总不听吗？我回去你就用这点事儿磨叽，你知道个啥呀？那是河南驻马店的那个女的，你知道吧？我们俩聊2年了，完了。好嘛。他说我跟你见面，那要近了还出事儿哈。2年了，那随时聊友了。完了之后，他就说我跟你见面，见了吗？那没有。那2年了，手机视频里见的。你跟他俩聊2年了，还是有事儿吧？要没有啥事儿，你为啥跟他俩视频聊天？视频看呢？万里之遥，看不着，所以视频不行吗？那个女的原先使个笨手机，现在换手机了。他跟我俩聊，说这能不能互相看看呢？我说来吧，咱们互相视频一下吧。就这样，我把手机没删，那天让他翻着了，这家给我磨叽的，都得磨叽都有2、3个月，谁能受了啊？为什么能聊2年？都聊什么呀？你给大家说说，解释解释。聊这家庭过日子呗，你们家收成咋样？我们家收成咋样？就聊这个呗。他说那都是谎话，顶上写的老婆，我想你了，我都看着过。那是你把我逼的，一点空间不给我。我把你逼啥呀？我不找点心灵寄托吗？啊，人家都家都找心灵寄托，都上网上找去啊。那你把我逼的，你磨叽的，还有我回家躺着就不理他，我咋理他？一理他就给我俩磨叽，给我打架。你说我咋跟他说？你是管那位女士叫老婆吗？视频的那位？那有的时候背不住，也是喝多了，好像是。再说了，谁没有点心理寄托？一点空间没有，让我出去干活，哎，你干活就行，挣钱就行，你待着就磨叽，你谁家过日子，谁家不是？你不带这个的也呀。你寄托你也不能在网上找老婆呀，在网上那是空虚的世界，那是缥缈，太缥缈了，不可能那是。哦，还缥缈，你叫他老婆，他叫你什么？老公？没叫过，你问他也没看着。他说我想你了，那个女的说的我也想你了，这顶上写的。对不？那互相想念很正常，作为一个朋友嘛。你要没有这样式的，你没有人际关系也不行啊。不是，你跟他这个人际关系是？我跟他这人际关系那纯是网聊网友。没见哈？没有，没见哈？那是不可能，那是绝对不可能，那是。为啥？因为我自己有分寸，虽然我脾气不好，可是呢，做出格的事我不能干。他就以为我就出去见网友去了，帮我磨叽跑我弟弟家睡去了。他也说我找网友去了。第2天我说让他给我弟弟打个电话，让他打个电话核实一下，他还不打，一门说我见网友去了。这个人把我气的，当时把我气的直转摸摸。行了，这个吵得也够热闹啊！就这不离婚的话，这天理难容啊！私房钱留干啥的？我都交给你了吗？我哪有私房钱？外头是不是养小三了？我养6了呢，我还养3了呢，哪有那事儿？你就要自己心里琢磨，你就磨磨唧唧的一天天的你啊。那你跟我跟前你说些暧昧的话干啥？跟我跟前你还说些暧昧的话你不把我逼的吗？不，你成天给我磨磨唧唧的，给我磨叽的吗？你不磨叽能吗？他在你跟前跟谁说暧昧的话？就跟那些网友啊。不是一个河南的是吧？还有其他的啊？有。网友他不能说一个地方的，那得好几个地方。你都有几个地方有网友啊？我也忘了，也不知道是哪的，反正逮着加上之后就一顿神聊，聊好就聊好，说几句，聊不好就咔了给他。你聊好了多少啊？我聊好了有那么个3个4个人的。都见了哈。没见面，也有见的哈。没有，绝对没有，那绝对没有啊！作为一个好男人，对家庭负责，绝对没有。哎呦，真是！大姐，我问你啊，你们离婚，孩子什么意见？孩子也同意。
啊，孩子让他磨叽的带坏了都，孩子能同意吗？谁孩子能同意父母离婚呢？好，大哥，你先安静一下哈。跟他离婚之后，你靠什么生活？靠自己打工。你现在自己打工了，能生活是吧？能生活。你想跟他复婚吗？不想跟他复婚。那你今天来干嘛呀？我也想复婚吗？这不是我让就找来了吗？哦，他让你来你就来啊？他不来不扛，他磨叽他不来我更能磨叽，比他还能磨叽，我也学跟他学的。我不给他一个准确的答案，他老缠着我呀。哦，大哥，你这婚姻里都做得不错是吧？反正我问心无愧吧。啊，问心无愧哈。对。那人家为什么跟你离婚啊？他主要是他磨叽，干不干活倒无所谓，我能养起他，你知道吧？他太磨叽，疑心太大。你都管人叫老婆了，还怪他疑心呢？他逼的吗？他把我逼的，不逼的我能吗？能精神出轨吗？啊？你用了个什么词？精神出轨。哦，你出轨了？精神出轨。不是你出轨了？我没出轨，我是你的精神出轨了。精神出轨，心里有鬼，在旁的鬼没有。哦，你还有鬼？你看，我以为你没鬼呢，哈，错了吗？通过这一年呢，我有点苦啊，再加上儿子这个事儿啊，我心里有点那个，怎么说，有点虚伪回点。实际呢，按他这个脾气来说呢，这个我还不承认错误。对，这个婚是不能复的，对吧？为了儿子，别为了儿子。也得复婚呐，儿子都那么大岁数了，不需要你为了耽误孩子。哎，你那些网友知道你离婚了没？没聊聊？也聊啊，也聊。说实话，也聊。他们大概挺想嫁给你的吧？人家都有家，嫁给谁？你干了，人家有爱人，人家爱人干吗？哦，还有爱人呐？那是啊。那你都勾搭了3、4个有爱人的，跟你精神出轨了？我出轨可以啊，人家出轨呀。那他也应该叫出轨吧？他有自己的老公，他跟你还说他想你。有的聊好了，这么喝也并不是像我是喝多了说那么2句，有的没有，根本就没有啊。啊，就那么说那么一个，让他给看出来。啊，行吧，想复婚，想复婚，打死你都别跟他复。来，各位，我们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大哥，你这45年，我觉得有点白活了。如果真的像你所说的那样，咱们一起进入到丘比特问卷。反正我要是这个姐姐的家人的话，我是绝对不会同意这个大哥还要跟我姐复婚的，因为您是一个完全没原则、没底线的男人，而且您自认为您做的特别的好，可是无论如何，我看起来您根本不像一个45岁的成年男子，您反而像个15岁的冲动少年。您认为没问题，就是应该这么做。对儿子没有好话，您认为孩子就该打。然后特别是我觉得我特别愤怒的是，您对于这个出轨的问题，您认为都是他逼的，然后您认为自己一点都没做错，所以我特别不理解。如果我觉得换个位置思考，假如说大姐跟一个男的聊天，您会怎么看？让他聊吧，他搁家也挺寂寞的，很大度，无所谓。就如果大姐跟一个男人，就是大姐叫一个男人叫老公，对，没问题。没问题，省他搁家寂寞孤单。我这人心大，我跟你说，他要高是像我换做他似的，我就根本就不管这事儿，挣钱往家拿就中呗，对呗？行了，无底线了都。我觉得如果您的儿子被您这样再教出来的话，您的儿子可以这么毁了。一个22岁的男人应该学会的事情是承担责任。承担责任，第一个是对家庭负责任。家庭负责任不光是给家庭钱，而是能够对老婆好，对家有责任感。您认为老婆在外面跟别人聊没关系，您在外面跟别人聊也没关系，只要这个家在就行了。可是对于家来讲，你在外面都已经跟别人聊了，那怎么还可能有？我估计您儿子谈的那个恋爱的女方不同意他的女儿跟您儿子继续谈恋爱，最重要是因为有你这个爹，因为您这个爹没做好爹的样子来，所以他们会担心。并不是说您的家是单亲家庭，有很多人跟单亲家庭的孩子结了婚，照样幸福。但是我觉得最关键，你们家这个孩子有你这个爹的榜样，坏榜样，别人会害怕。而且今天我觉得到现场了，您完全没有一个真正的一个复婚的态度，您是应该有一个悔改的，但是您一点儿都没有。所以大姐，这婚您是坚决不能复。像这2口子这样的家庭有一批，2口子迷迷糊糊、混了吧唧的过了20多年，哎，迷糊的这一方明白了，不能这么过下去了，所以离婚了。好不容易明白了，就不能再糊涂。这种男人在家里
当大爷当惯了，出去有几个臭钱儿，还要潇洒一把，还称兄道弟打架。一个对自己孩子不负责任的父亲，对自己老婆不忠的丈夫，还到这儿来大言不惭地说复婚。您要但凡有点悔过之心，我可能都帮着您说。可是你站到这儿的时候，一点悔过心都没有。我天生就这样，我天生就这脾气，改变不了。改不了是吧？那你就当你的老光棍好了，复什么婚呢？啊，为了以后的生活，为了是为了以后谁的生活呀？为了你自己的生活，对不对？老光棍不好当，网友也不理你了，对吧？那只能是形式。儿子也不认你了，老婆也没有热炕头了，你自己觉得孤独终老了，没劲了，所以回来了。回来不认错，哪有这样的呀？我就这样，还是保留自己观点，我就这样。行，挺好，我不说了，就这样。不复婚对吧？复婚，我的脾气改不了。啊，好，吕老师，大家的意见我相信都比较统一性的，就是说这个复婚，大家基本上是不赞成的，因为这位男士的这个个性，他代表了可能一少部分这种极度的大男子主义，但是可能自身又没有什么对自己的一些要求的这么一个人，这位女士也代表了一些助长了这一类人能够长期生活的逆来顺受的那种女性，对，所以婚肯定不能复，但是我也想跟这位女士说一下，其实我们有时候要反省一下自己了。你在某种不管是软性暴力、硬性暴力下，你生活了一段时间，你或许应该考虑考虑，是不是你自己反向的助长了这种生活，你也让自己的孩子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中生长了这么多年。本着对自己负责、对你女性负责和对你家庭负责的情况之下，可能在你丈夫形成这种长期的一个无法逆转的性格过程当中，你也起到了一个推波助澜的作用。为什么你不能勇敢地说你不对，或者说你不好，你错了？早一点表达这种东西，可能他还不至于到今天如此固执的一个地步。吕老师的意思是，这婚要是20年前就离了，其实挺好的。对，或者说你在那个时候试图想改变它，做一些你极大的努力，你今天也不会犹豫到这种地步。对，涂老师，还要脸干什么呢？索性就不要了嘛。为什么总是有人铿锵有力的做一些不要脸的事儿，却又那么想要维护自己的面子？我还是那句话，有些人只是长得像人而已，其实是不是他自己心里清楚。没文化不代表没素质。我们看到有很多没读过什么书的朋友，其实很忠厚，虽然在家里面偶尔也会脾气臭一点或者话糙一点，心里边还是疼老婆的。为什么不离？为什么不早离？我相信是为了孩子。一些传统的妇女为了孩子忍辱偷生，熬着熬着，等孩子长大了，长到20来岁，长大成人了，才放下心来把这个婚给离了。所以说儿子长得有多大，他就忍了有多少年。是从某种条件上来说，从婚姻的角度上来说，这是愚蠢的。因为你忍无可忍，就无需再忍。就像我们今天所面对的这样的一个人，口口声声说别人墨迹，他在这个舞台上墨迹大半天了，而且他每一句话都特别的伤人。我出轨，你逼的，我就这样了，怎么地？我就是要跟你复婚，20几年，你也确实能够忍。如果20多年前你能离了婚，或者20多年前你跟孩子商量，哪怕是孩子哪个7、8岁，你跟他商量，我相信孩子会跟你说妈妈离了吧，但你没有。从婚姻的角度上来说，我们完全反对这种所谓为了保持所谓的完整家庭而忍辱偷生的这种奉献，因为实际上家庭是不完整的，因为实际上孩子是受了影响的，因为实际上虽然表面是完整，其实是支离破碎的。但是我又不得不去歌颂你们这种女人的伟大。但是事到如今到这儿，大姐你必须想清楚一点，这个男人有太多的时间可以改了，20几年了，他有太多的时间可以改了，他没有。就像那买摩托车的那个事儿，到今天为什么赵传说他45岁都白活了？
你为什么要让他买辆新车，不要去买旧车？不担心他的安全吗？他到现在都没明白这个事儿，他也不明白你这20多年来有多苦，你忍得有多难受，他一点都不明白。我虽然说这个大哥不是说特别坏那种狼心狗肺的男人，但是他根本不知道自己错在哪，你就像对着一堵墙是一样的。他不知道生孩子有多苦，他不知道自己的老公在外面有精神出轨，你还要在家里忍受，还要带孩子，他不能了解这种苦。所以到目前为止，他依然站在这儿，杵在这儿，好像自己理直气壮的样子，是因为他一点悔改之心都没有。而且到了今天，他站在这儿，依然是这样的一个鬼模样，你还期待他能改吗？但凡懂得一点生活的人都知道疼老婆，都知道疼孩子，他没有。所以说，一个女人忍了20多年，等孩子长大才愿意跟他签上一纸离婚协议，多半已经是绝望到了极点。既然绝望了，就不要再反悔。你还年轻，你才40几来着45，你才45，现在孩子也长大了，你没什么负担了，你完全可以寻找新的幸福，没有什么不好意思的。你不相信，你问你的孩子愿不愿意复婚，我相信孩子至少他不会作声。但是他心里怎么想的？孩子有哪个会说希望父母离婚的？孩子肯定希望父母在一起，他还以为他是个香饽饽呢，他根本不懂你的感受，不能体会你的感受。这个心就是死了。我告诉你，如果说以前还没死，还有那么一点点希望，到今天你这心就是死了。如果你这心要是不死的话，你这40多年也真的白活了。就这样。腰疼啊？心里堵，怎么没有一人向着我的呢？我翻不过沫来。翻不过沫啊，给你翻翻啊。其实你今天还这么四肢健全的站在这儿，我觉得已经挺幸福的了，架没少打，是吧？这样改不了。作为一个男人来说，你是常打架吗？我问你。对，你是什么男人啊？常打架。你那些朋友怎么老跟人打架呀？你那些朋友是什么朋友啊？别跟我说男人这件事儿哈。我那些朋友都好朋友，仗义，都是为了仗义。你们仗义什么了？你们仗义就违法，你们仗义就打老婆，你们仗义就不管孩子，你们仗义什么了？反正我们几个活在自己的生活圈里，也觉着也不错。行，那你就别危害别人啊。他们也都有家，人家没离呀？没离。他们为什么没离婚啊？她是个好女人呗。你这女人不好，对吧？对。嗨，不好你复什么婚啊？大哥，我给你一个建议，咱不犯傻，是不是？你那么聪明、那么仗义的人，不好，对吧？这个女人不好，你干嘛要跟她复婚？漂泊够了。不好，你干嘛跟她复婚？为了孩子。孩子不需要你为，22岁了，跟你没什么关系。你复婚了，你儿子真是结不了婚；你离了婚，你儿子才能结婚。哎，真没错啊。没错，那没错。没错是吧？没错，愿咋咋地吧，就这样了，改变不了了。那你就别跟人复婚啊！你这样，你不是为儿子好。如果你一意孤行这样下去的话，我相信，未来在你儿子现在可能心里也是，我是这么一个爹，其实你不配人父，你枉为人父。已经离了婚了，能跑多远就跑多远，千万别再回来了。迟早有一天，生活会教育他的，你可别再跟着一起糊涂了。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60秒。我想这1年多我也挺受了不少苦，再说也为了儿子，咱们复婚吧。你伤透了我的心，让我再考虑考虑。那你考虑。行，给你点时间，你好好考虑考虑吧。我但愿咱们能复婚，为了孩子，咱们还能走到一起。我不想再跟你走到一起。没有安全感吗？我多安全呢！我不要那种安全。虽然以前打过你，可是以后我会改着点的。你到现在你都没有悔改的，给这顶上，你哪有我悔改的意思？打旁人不打你还不行吗？那也不行啊！啊，咋不行呢？不打你还不行？那不我就说是旁人打我，你怎么办？
你瞅着？哎呦，气死我了！大姐，哎，我们还有3种帮助的方式啊，你来看一看啊。第一，求助现场观众；第二，倾听第三方的声音；第三，再次的听听爱情导师怎么说。你选择。我选爱情导师涂磊老师。啊，快说吧啊！说句实在话，你要是现在跟他复婚，你是3个人抱团死；你要是选择离开，你好歹你跟儿子还能够生活安宁一些。还是那句话，既然为儿子想了，那就为儿子想到底吧，也为自己想一想吧，好吧？好的。现场牵手成功的嘉宾将会获得由 Bolon 暴龙眼镜提供的情侣太阳镜，你们俩交换箱子吧。请回。请关门。我一开始一直没弄明白编导为什么在选择的时候把他们选来了。啊，后来走的时候我明白了，编导是希望我们挽救一个可怜的弱势女性，怕她继续的糊涂下去。我们在心里默默的祈祷，那个女人能真心的醒悟。5、4、3、2、1，请开门。啊。哼，锁，我在天津古文化街给你买了个钻儿。这辈子你和我吃苦，啥也没给你买过。我答应你，复婚之后我1年给你买个钻儿，再买50年的钻儿。还买得了50年吗？买不上了就这么说呗。还满嘴谎言你，买不上就这么说，骗回去是吧？哎，你真的爱过他吗？爱。现在还爱吗？也爱，是吧？哈，真爱对不对？真爱是爷们儿吗？是。从今天开始不要打扰人家，真爱一个人就让一个人幸福。一会儿我回去。